最近天气日头较烧热但是夏天是不是也会有脑中风呢？那么如果真的有一点点中风的感觉的时候，要怎么办呢？赶快连线的是我们的好朋友他以前上过我们节目的双和医院神经内科专治主治医师陈龙陈医师，医师您好。于燕姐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久不见咯。下次要来现场哦。但是要先请教，因为中风不是都应该是冬天很冷的时候吗？那么夏天是不是也会有脑中风这样的隐形杀手呢？其实脑中风不会选时间啊，不管是冬天夏天其实都会发生。但传统来讲，我们觉得冬天的时候因为容易血压升高啊，心跳加速啊，温差的变化，所以好像很明显的一些血管的疾病比较多，比如说中风啊，心肌梗塞啊等等那一些。可是这几年大家可以发现天气热的时候真的比以前热非常非常的多。对。所以我们发现说夏天中风的病人其实不会比冬天来得少。嗯。为什么这个样子？其实第一个，因为天气热，我们在外面走来去走走老刮老作结。有时候你水分没有适时的补充，其实就好像我们的血液，就好像我们高速公路，当你的水分真的是不够的时候，血就越来越浓。当你血越来越浓的时候，越走越慢，到时候有一个停在那里。特别年纪大的人，血管容易硬化，有可能有一些，比如说狭窄啊等等那一些。当你血液很浓的时候，不小心产生一个血栓在那边卡在那个血管的时候，这样子就发生一个中风的现象。是是。除此以外，天气热的时候，大家都会觉得心情会怎么样？比较烦躁、对，嗯，就你本身如果有骨灰啊等等那一些，如果你平常没有好好的控制，那像血压真的是突然爆高，嗯，特别你在一个冷气的地方，走到一个热的地方，从热的地方走到冷气的地方，血压的起起伏伏等等那一些，这个有一个叫什么？血管如果是硬化很严重，它有可能就爆掉，变成我们讲出血性的中风，这个也会产生。所以其实很多的原因在夏天，其实我们看到中风的状况不会比冬天来的少哦。了解哦，因为中风长期就是台湾十大死因的第四名。那我们听到中风都很害怕，因为都怕是歪嘴歪脸哦，因为你根本不知道哪些地方突然就不能动了。那要请教陈龙医师，中风分成几种类型，它会不会同时发生呢？它什么时候我中风了就需要立刻推进手术室，就立刻开刀手术处理的呢？OK， 其实中风我们讲大部分就是一个血管，都是一个血管动脉硬化的疾病。意思是说，我们血管就好像我们的水管，水管刚开始年轻刚用的时候，血管弹性很好，里面没有卡东西。当那水管用久了之后，就是弹性就比较差了，就好像或者硬化，而且用久了之后，里面的杂质就会越来越多，所以水管会越来越狭窄。狭窄到一个程度，就我们讲的梗塞性的中风就出现，因为水管就塞住了。当然我们水管当你硬化很严重的时候，我们知道这个血管壁就很脆啊，如果源头的压力没有调整好的时候，没有控制好的时候，旁边的那个就还有水花喷出来那种感觉，这个是什么？就好像出血性的中风。所以刚于燕姐问到说，那有没有可能两个同时存在？有，确实有。就是我们临床上有碰到很多出血性的中风，其实我们问他说，你以前你们是不是曾经血管有塞住，曾经梗塞性的中风过？他就说没有啊，我说这是第一次。很多时候因为中风它中的位置并不是我们重点的位置，而且我们大脑其实我们用到的地方不是百分之百用到啊。如果那些位置有可能是完全没有症状，可是我常讲就是一次没症状，两次没症状，三次没症状，到最后有症状的时候，有可能也就是半边不能动在那里的。对，所以会稍微讲说什么状况下需要去动到手术。嗯，原则上梗塞性的中风病人，主要他来得及在我们讲黄金治疗期三个小时或者四个半小时，其实我们很简单，静脉注射溶血栓的药物就可以了。是，可是如果时间有超过，或者打完静脉血栓，我们发现它是一个大动脉塞住的话，狭窄的话，其实我们可能会进去我们的血管摄影，或者我们讲那个混合的手术室里面做那个动脉取栓那个手术。可是这个也是有时间限制，大概就是八个小时左右之内就要把那个血管把它打通。是。另外一种非进去手术室不可，就是你大出血的时候。大出血的时候，有可能我们就要头盖骨，我们请外科医师把头盖骨拿开，有可能要出去清那个血块，减轻脑压。是，对，
是我的运动教练郭教练，他的妈妈就是您的病人、嗯、哦。然后他在中风的时候，我记得那一天就是他妈比较信任他，不知道我们记错，就是等待他把他送去医院，哈、哦，后来就变你的病人了，哦。所以如何、嗯、我们如何在脑中风一发生的时候，马上发现一些征兆，然后我们是应该要等女儿来送到病院，还是我赶快叫个119来哦，及时把病患送到医院？我们应该要如何抉择呢？哦，其实我们最常宣导就是中风，它就是有 FAS， 就是我们讲脸歪、嘴斜、手没力哦、或者我们会讲说，哎，有可能讲说举手微笑说你好哦，这几个动作、哦、这个简单，你可以看着 对啊，如果他说举手举不起来，要微笑两边点不对称，要跟你讲你好的时候，挡挪勾没出来，对，其实三个里面中其中一个，有可能就是一个中风的现象，特别是年纪大的人，有危险因子的人，都有可能是一个中风的现象。嗯，发生中风的现象的时候，为什么我们讲 FAST？ T 是什么？就是时间。嗯，时间很重要。前面有提到过，我们要打血栓溶解的药物，3小时、4个半小时，或者你要做动脉取栓，也要在8个小时内进行。所以等待是错的。哦，所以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就是打119。嗯，但是对，嗯，对，但是很多病患真的就拍谁觉得说我不要浪费国家资源，我只是脸有点歪而已，我怎么知道我不是颜面神经麻痹呢？对不对？所以这样就叫119，心里总觉得有点忐忑不安啊。哦，其实真的我们在临床上有碰到，我们之前的统计哈，在大部分中风的病人送到医院的，就大概40%左右的民众。其实不到40%的民众，他是坐救护车，他是打119，有6-7%，其实他绕了一大圈之后，或者自己跑来急诊，其实很多时候他都会延误到我们后续的一个我们讲抢时间那个问题。是，对，其实很简单，脑细胞一分钟200万上下，你一分钟的血没有到，200万的脑细胞就没了，而且那个是不可逆的。哦、是。是，对，所以就不要去想这个国家资源、社会资源。如果这个时候就是脸歪、嘴斜、笑不起来了、讲话不清楚，就赶快叫119，没有关系了，是不是这样？没关系，而且你说所谓的烂肉，顶多是什么酒醉啊等等那一些，真的是没事的，就去叫救护车去急诊，走一走那一种的，那这个真的是不应该。可是当你是一个高风险群，你本身有这种症状的时候，其实真的要打119，因为119。弟兄去到那边，其实他会做一个动作，就是我们讲心肌的评估，我们讲 GFAS 那一部分。评估完之后，他就觉得你是一个中风的症状的时候，他会跟你问你最后一次正常的时间是什么时候，他就会跟急诊医师联络。哦，我们有一个3小时脑中风的要送到你们医院。嗯，哦，照平均在我们收到急诊收到通知，救护车到我们医院，平均多久时间吗？多久？6分钟。哇，好快哦！哦，好快哦！而且到我们医院之后，我们知道这个病人来，其实我们的电脑断层是空在那边等那个病人，他几乎可以植入到电脑断层，马上做到电脑断层，接下来后面的照顾就比较简单、比较顺利的。因为为什么？就是要抢时间。是，对。如果你不是打119，你是等家里面的人来。来了之后看一看说这个到底什么症状，我们摘咧，我不知道要问谁。你想这个时间一拖再拖再拖拖下去，其实脑细胞就是一分钟200万上下了。对对，所以当然复健的时间就会越来越久了啊。哦，那么没错，对。那但是在其实很多病患的问题真的很多，像很多病患他就是心脏病的病友，平常就吃了抗凝血药物了。那这样的服用的时候，是不是会增加这样的中风几率呢？那我们到了，如果到了急诊室，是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地方 ？OK， 我想心脏里面有一种心律不整，我们讲心房颤动。嗯，心房颤动其实是说心脏有点乱跳，特别在上面的心房那边乱跳。啊，那种很危险，就是它很容易产生一些血栓。那个血栓出来之后，它一从心脏一打，它打到脑部就是脑中风。他如果打到肠子里面，就我们听过肠子中风，甚至有些是打到脚的血管，就是我们讲的是跛行啊等等那些的问题。对对对。然后过去我们吃的就是我们讲瓦法林的那一种，就是我们以前的老鼠药了哈。那种药来讲的话，它对跟很多的不管是中药、西药或者我们吃的绿色食物啊等等那些，都很容易有一些交互作用，造成它那个凝血时间比较不稳定。比较多的顾忌，
当然十年前都有些叫新型口服抗凝血药物，它的好处就是它跟其他的药物或者食物的那个药物交互作用会比较少，而且使用比较方便，不需要说一直去抽血去追踪凝血时间。当然吃这个药有没有风险，其实每一个药都有它的风险。抗凝血药物最常风险就是出血，不管是心脏的脑部的出血、肠胃道的出血或者皮下出血，其实都是我们比较常见的。可是你不能因为你怕这种 OK 拍垮啊，你就自己去减药停药。因为减药停药药量不够的时候，当你血栓产生，一个不小心打到脑部之后，你就会发生脑中风的现象。当然发生脑中风的现象，记得 FAS 哦，还是要马上送到急诊，我们还是有办法帮你做后续的一些处理的。是，了解哦。那当然也有哦，就是现在治疗缺血性脑中风是不是有什么有效的方式，最有效的是哪一样呢？那现在坊间很流行哦，就是用10000多然后就去注入那个高压氧治疗。哦，现在的高压氧治疗好流行啊，就开刀啊或美容等等的。那对于高压氧治疗对于中风病人是不是也有成效呢？其实脑中风最重要还是要建立一个健康生活形态，比如说有三高的病人，我想这个很重要，就是要把三高控制好，而且定期的按照医嘱去抽血啊，去追踪你的高血压、高血脂还有糖尿病的一个控制的状况。哦，当你真的发生急性中风，在黄金治疗期里面，其实最有效的方法就是我们的静脉溶栓，还有我们的机械取栓，这两个在急性期可以处理的方式。当然到了过了急性期之后，我们会做的就是复健。那复健其实坊间有很多不同的方式去希望是加速或者提升病人复健的一个后续的一个成效。其实高压氧是其中一个。当然你说它的成效是怎么样，以目前的实证医学，我们医学其实会讲是做了研究之后，它后来它的结果是怎么样。在高压氧成效在脑中风的预后目前是还没有一个定论，还没有一个定论。当然有什么状况我会建议一个病人可以去尝试，或者哪一些病人比较不建议尝试。大部分是因为高压氧的窗它是在里面，你要加压，然后有问题的话它要减压你才可以出来。如果病人他的中风严重都是比较严重，当然他也想说那我多做一个治疗是不是可以增加他的预后，可是有个风险就是在里面，如果你真的发生状况的时候，你没有办法马上接受到处理。所以要不要接受高压氧处理，其实我觉得这个还是要请专业的医师给你做个评估可能会比较好。对，那么你刚刚提到黄金治疗期啊，我们知道中风一定有黄金治疗期，它有多久呢？一般的情况就是错过了黄金治疗期，是不是很多复健什么都会特别辛苦的呢？黄金治疗期在急性期的梗塞性中风，就是我们讲静脉溶栓大概就是4.5小时3个小时之内，取栓机械取栓的话大概就是8个小时左右。这么另外一个就是复健的黄金期，黄金期大概就是前面中风的3个月，一定要好好的加油，在3个月里面多做复健。是错过了3个月就要事倍功半了。所以这就是复健的黄金期啊。最后一个问题要请教我们的陈龙医师哦，如何早期发现自己到底有没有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呢？我怎么知道我明天会不会中风呢？要做 MRI 的全身血管扫描，这有帮助吗？其实我常会建议40岁以上最好还是要帮自己做一个全身的健康检查，包含脑血管、心血管、胆固醇啊、三高啊等等那些，他们不让他其实要做一次。为什么？其实很多的中风是一个没有声音的杀手，高血压是也是没有声音的杀手。我最近收了一个病人，他血压220几，到门诊的时候，哇，他是觉得不怎么样，他是觉得人怪怪，我看到真的不怪。后来做了检查之后，他不止一次脑中风。他说自己完全没有中风过，而且年纪不大，200多200多，年纪不大，是这样搞哇？对，我他说有没有他有没有高血压？说没有没有，我家里也有高血压，可是我没有高血压，我真的我说。因为我从来不量血压。哇，不把命当一回事哎！就你救回来了没？其实他复原还算 OK， 可是。我相信因为大家的工作压力很大，而且很多都是外事，有时候真的会比较油腻或者没得挑。所以到一个你我是真的建议40岁以上还是做一次全身健康检查。当然40岁你的血管没事也不保证你以后不会中风或者心肌梗塞，是起码你知道自己有哪一些问题，
及早去预防，对自己负责，对家人负责。是，今天真的非常谢谢双和医院神经内科专任的主治医师哦，常年研究中风啊，还有这个19这些讯息真的很重要的陈龙医师来跟我们来谈中风啊，谢谢医师，谢谢，谢谢。谢谢谢谢。